生理神是可以升星了，升星其实可以考虑去使用这个东西呢。它有这个进阶石，其实可以买，反正买的很舒服啊。哎，吃一个这个吧，法兰德也可以吃，法兰德到时候留着升八星。好，呼延阵先吃上个八星。呼延阵一二三四，走。来，这家伙可以升了，吃个八星。这个蛋蛋可以到十星啊，今天召集级别吃的等二队，二队的话应该不必要召集，这个一二八，哇，进阶石，这今天的五星得要都花完啊，我想，好像是这样子，六星的土系木神鸡可以吃，他已经有很多了，他再搞个八星都可以的，没关系，随便吃。哦，泰坦不强，我知道了，各位，这种东西就前期买，就前面几天买最划算，因为它是有固定数值的，这东西我告诉大家，我是为了给晋升的。你看23到25加点产出，这个宗门资金多得一些，这里就早点升级，现在就可以给他升了，刚刚花的那些钱就是给他升级用的，你看直接再去舒服，然后再吃一个楼缸，再升星，楼缸是可以吃的，这儿选几个五星的，一二三，就这个走，能加入你们联盟，我经常去别的联盟啊，别着急，我和大家说一下，我现在为什么要升级拉斯卡，升了之后他就出那个限时，就出那个充值，出那个充值我充了我就可以去升级，这样的话那是我免费白捡的，到时候我都升完都打完之后我再吃这里的这种小时的，这个就划算，对吧，我要先吃了就不划算，再弄一道八星，因为封信实在是没有了，这个以后升了还可以再吃再用，升几个八星当狗粮，就这样操作好吧。好，牛高升了之后这个堂主会加成的，唐月华直接吃了，好，限定这个是呼延阵，可以搞个八星出来耶，呼延阵吃了，走，我的盾越沉重越多，我的盾好，要吃谁是个问题，又加三万，这是垃圾糖，以后再用，这糖我们是没什么用的，要用也是凑一套这个阵容推以后推不动的那个土系的图，没关系，因为我们的卡非常的多，我们的卡随便升十星十二星，以后是这样子的，和你们普通人玩的不是一个游戏，谢谢，走你。别不走。